细雨初歇，城市笼罩在一层薄薄的雾气里。樱花巷尽头，一家名叫雾里樱的小花店静静开着。店门前，几株早樱正悄然绽放，粉白的花瓣上沾着细密水珠，像少女害羞的脸颊。雾里樱花店内部洒满暖黄色的灯光，木质工作台旁摆满樱花与花艺工具，干净温馨。此时的许清河正站在工作台前，他穿着浅粉色毛衣，露出白皙纤细的手腕，长发用一根樱花发夹松松挽起。他的杏眼温柔，嘴角总是带着让人心安的浅笑。今天他正在为一束客人预定的樱花做最后整理，花瓣轻颤，带着淡淡的甜香。这时，一个身影带着外面的雾气推门进来，他嘴角带笑地开口询问：不好意思，外面雾太大，能进来避一会儿吗？许清河缓缓抬头，对上那双带着笑意的眼睛，心跳轻轻漏了一拍。当然可以，要不要喝杯热蜂蜜柚子茶？刚煮好的，能暖胃。他们四目相对，隔着工作台随意闲聊。我在拍一套雾与花的系列，我给你推荐店里最适合入境的樱花品种。苏婉宁点头道谢，她随意地脱下风衣，听得很专注。她偶尔点头，眼神却更多时候落在许清河温柔的杏眼上。那天之后，苏婉宁成了花店的常客。她说雾里樱的花能给她灵感，她总是安静地坐在一旁看着许清河。许清河便每次都为她留一束当天最新鲜的樱花，有时还会附上一张手写小卡片，上面画着简笔的雾中花影。他们就这样一点点靠近，在一个雾气浓重的傍晚，苏婉宁发消息说今天拍的照片总觉得缺了点什么，想找人聊聊。许清河嘴角不自觉地泛起笑意，他关了店门，撑着伞去附近的咖啡馆赴约。两人坐在咖啡馆窗边的位置，偶尔看着外面雾气缭绕的街道。苏婉宁的目光落在许清河脸上，她忽然开口：清河，你知道吗？每次走进你的花店，我都觉得世界变得柔软了，只剩下花香和意。许清河听后脸颊微红，他急忙低头看向杯中热茶，面色羞涩温柔。随后他起身来到苏婉宁身边坐下，他拉起苏婉宁的手，害羞地看着苏婉宁，声音温柔而坚定：那我以后多留几束给你，好不好？3个月后，又是一个雾气弥漫的夜晚，苏婉宁带着一束亲手在郊外摘的野樱花出现在花店，她把花递给许清河，带着难得的紧张，但声音却无比坚定：清河，我喜欢你，不是朋友的那种，我想每天都能看到你笑，想陪着你一起看雾，一起等花开。苏婉宁话音刚落，忽然上前一步，踮起脚尖，在许清河的唇上落下一个极轻极软的吻。许清河温柔回应着苏婉宁的吻，两人额头相抵，呼吸交缠，声音软软的开口：我也是，婉宁，我也好喜欢你。从那天起，他们正式住在了一起。每天早上，苏婉宁总是先醒来，她会轻轻吻一下许清河的额头，然后溜下床去厨房准备早餐。许清河醒来时，总能看到苏婉宁端着托盘坐在床边，他拉着苏婉宁的手撒娇：早安，我的摄影师。早安，我的樱花。婉宁，再陪我一会儿吗？苏婉宁有空都会和许清河学习插花。我要把最漂亮的那一束留给我的女朋友。半年后，他们决定一起去旅行。目的地是江南一个叫雾英谷的小镇，那里每年春天都有漫山遍野的樱花和常年不散的薄雾。他们手牵手，共撑一把伞漫步在小镇街道上。他们一路走一路笑，路过一家卖热糯米团的小摊，苏婉宁立刻买了2个，笑着喂给许清河。甜吗？像不像我们的日子？旅行第3天，他们来到雾英谷最美的樱花坡。苏婉宁单膝跪地和许清河表白：清河，我不想只做你的恋人，你愿意嫁给我吗？
我愿意，我好愿意。苏婉宁缓缓起身，她把戒指轻轻套进许清河的无名指，然后低头吻住他。两人在漫山樱花的见证下许下彼此的诺言。冬天的第一场雪来临时，他们两人裹着同一条大围巾，站在花店门口看雪。苏婉宁从身后抱住许清河，下巴搁在他的肩上。苏婉宁轻声说道：明年春天，我们一起种更多樱花，好不好？还要准备婚礼的花束。好啊，只要和你在一起，每一个季节都像春天。许清河转身轻轻地吻着苏婉宁，他们相拥在雪地里，雪花轻轻落下，落在他们的头发和肩头，像一场只属于他们的祝福。